说我现在我要用这些东西呢，我都只要就是它的阵列就按一下，它就过去了。它阵列的种类其实蛮多的，这个好像之前讲过嘛，有 linear 有没有 object， 你学过 object 嘛？然后现在是有一堆材质球，其实现在是可以自己弄得过去。它会有，它不会像那个 mental ray 的那个比较少嘛，它这个比较多。哦，所以我现在比如说点了以后，对不对 ？To hypershade， 按一下，然后呢，我们到 MAR 里面呢，看一下那个 hypershade window。OK， 所以看到像这样子，有没有过去啊？有。妈，可能播看好了。不知道啊。也有哎。现在就把它拉过来。有没有？哦，爽哎！我的妈呀！等一下，好可怕！原来收音收到这个哦，人家西人啊，做爽哎啊，真正是，哎呀，杀人灭口了，都被你们听到了。那再来呢，我们现在看它的 radius 跟 count，cloner 这边，count radius，OK， 这个 radius 的话，你自己数值你要改，跟讲义一样也 OK 啦。这个到底是多大？哦，这2万哦。哎，东西呢？为什么还是2万呢？对啊，数字键好像出问题。对，哎，不对啊，认真。哎，等一下，这个。哦，还好还有一个这个，那东西嘞？他跟你说是 say goodbye。不会吧？还是放错地方。有哎 ，friend O。我操，就回来了。哦，还要用这么多技巧啊？对吧？笑伟公。会啊，哦，那这样子，就这样子，我不要再 key 了。那再来，我们往下看。OK， 我这边要给它一个 taper， 现在主要就是到时候把它弄的，就是把它折弯、延伸之类的，所以现在要给它一个形变工具哦。它形变工具在这边有个 taper 哦 ，taper 拉进来。那 taper 拉进来以后呢，这边就是说你要怎么样去把这个 taper 套在这一个阵列上面。所以我看一下哈，这边首先呢 ，cloner 要给它一个 group， 给它一个群组了啊。那这个群组呢，右键我们去找 group objects， 所以群组以后呢，它会有个 now， 这个 now 这其实你绝对看过，因为 Blender 我记得是这个吧 ，Blender 好像是叫 now， 忘记了嘛，我也搞不太清楚，还是叫collection， 它好像是叫 collection 之类的啊，反正就是有一个像这种东西，就代表它是一个群组了啊。那这边呢，这个群组我看到 ，OK。这边呢，把我们的 taper 拉进来到这个群组里面去哦，所以它就躲进来了。OK， 躲进来以后，这边现在要看它的效果啊，所以你可以看它这边有一个 size， 它的有 size 有 XYZ。那因为我们这个的半径就已经好像1800了吧，所以这边应该可以调大一点。不过因为我现在你可以看到它不是有一个这个东西吗？哦，对，就这个东西要包住整个模型了哦。OK， 然后这边再调，我可以这样子，那加 Alter 去看一下。那至于说它的高度，这个等下再说，先试试看它的 Strength 哦，有没有它可以做这种效果，对啊，所以说我先这样子的话，然后我们再播放。哦，先这样好了，来。哇，感觉很快就讲完了呢，怎么办？